庆祝生日的起源又是什么时候开始？从哪里开始的呢？那这个生日庆祝呢，很特别，它是法老王的生日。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呢，法老王的生日不是指他们诞生在这地球上面的那一天，而是指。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 那个人哥和神秘不可思议的事情。接下来说一个大家都会过的节日，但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过的那一个节日，叫做生日。一般在我们生日的时候嘛，通常会做几件事情。第一是吃蛋糕，第二是唱生日快乐歌，只是这个顺序可能会变。如果没有太边缘啊，应该都会有这两道程序哈。那如果是这个损友交比较多的啊，去餐厅庆祝这个生日的时候呢，那这些损友啊就会拼命的帮你唱生日快乐歌啊，有可能会这样子啦。墨镜哥经历过，而且呢要唱的越大声越好，最好唱到别桌的隔壁的阿桑阿姨啊，都看你那样子，就是想尽办法的整寿星。有些玩比较嗨的啊，就会直接砸派砸蛋糕。可能就趁那个寿星啊，准备吹那个生日蛋糕上面的蜡烛的时候，直接一把把他头按在蛋糕里面的那一种压头。那华人某一些地区，包含台湾的某一些地区在内，男生的生日可能会更加的痛苦一点。有些地方的男生在庆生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群男的啊，把那个寿星抬起来，老老实实的打开他的双腿，然后呢往附近一根立起来的东西啊，狠狠的直冲过去，像什么柱子啊、灯柱啊、桌子啊，反正只要是直立的东西，够粗、够硬、够大一只的，通通都可以给他顶起咚咚咚咚。没错，这个叫做阿隆巴。甚至搞起阿鲁巴，某一些地区讲中文的朋友们都会有这样子一个比较特殊的癖好，像中国的东南地带啊、马来西亚、台湾啊，但我身边是没有在阿鲁巴了，好险。好了，刚刚讲了几件事情，各位都觉得稀松平常，除了阿鲁巴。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生日是要吃蛋糕，而不是生日面包呢？生日咖啡、生日沙拉、生日土豆、生日糖果、生日汉堡，好像也可以啊。为什么偏偏就是要生日蛋糕呢？而且为什么上面就要插蜡烛呢？再来，为什么又要唱生日快乐歌呢？亦或是为什么搞起阿鲁巴呢？讲到生日快乐歌，你再仔细想想，你有没有发现世界各国的生日快乐歌好像都是一样的旋律啊？嘿，惊不惊喜？意不意外？恐不恐怖？订不订阅？而且更重要的是，为什么生日要去庆祝呢？它到底代表什么意义呢？你各位用现代人的思维啊去思考这件事情，你会觉得很理所当然啊，就是庆祝我这个诞生在这地球上面的这个特殊的节日嘛。对这一个独立的生命体来说，这很有意义啊。但是如果你用几千年以前的思维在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件事情变得很困难，想要让它有意义，却也意义不起来了。这话怎说？我们现在来稍微详细的解释一下啊。早期的文明，当人类还没学会数字、没有年月日的时候，只靠着观星、观月、观太阳来分辨早晚的时候，你不要说记得每一个人的生是什么时候了，就算你要知道今天是猴年、马月、狗时，你都很困难了。最简单让你了解我们在讲什么的方式，就是你自己到一个荒岛或者到一个丛林里面，完全与外隔绝，任何的跟时间有关或者可以暗示你今天星期几、几月几号的那些产品，通通丢掉。没了手表，没了手机，没有日历，过个一两年，你就非常难以追踪你现在到底处在哪一个时间点了。那也因此，就连要知道现在是几年几月几号都很困难了，更何况是自己的生日呢？甚至有可能你自己诞生在这地球上面的时候，你的爸妈也根本不知道你啥时生下来的。那后来的人们呢，发明了日晷。日晷就是早期的算是时钟啦，最早的时钟啦，应该是可以这样讲了啊。它可以利用日晷来测定时刻。那在古老的埃及就有日晷的存在，其他文化古国包含中国、希腊、罗马都有在使用日晷的史料。那至于古人们他是怎么计算时间，最早的日晷什么时候发现的，在日晷之前人类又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计算时间的，时间为啥是一天二十小时计算，又为什么一小时是六十分钟，一分钟为什么是六十秒，这些墨镜哥都会在另外一个影片时间专门为大家仔细的解说的，敬请期待哈。好了，刚讲到了古人们连时间是什么时候都很难察觉，对于时间的概念很模糊，所以生日这件事情就变得没那么有意义了，也没那么有办法去庆祝生日了。那这样子庆祝生日的起源又是什么时候开始，从哪里开始的呢？这事情至少得等到人类开始发现时间可以用一定规律计算之后才开始慢慢有的。根据圣经记载，最早的生日庆祝是在公元前3000年。那这个生日庆祝呢，很特别，它
他是法老王的生日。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呢，法老王的生日不是指他们诞生在这地球上面的那一天，而是指他们成为神的那一天，也就是所谓的加冕日。有一点像是习近平成功当上了现代皇帝，当上的那一天就是习近平的生日。好了之后呢，希腊改采用了埃及传统庆祝神的诞生，他们认为诞生日啊是一个重大日子啊，但是呢很容易招惹恶灵，所以啊点燃蜡烛庆祝这样的生日。所以一开始庆祝生日，他们的目标是要得到保护，意义与我们现在的是极大的不同。那在历史上，人类第一次庆祝非神明或宗教相关的生日是在古罗马时期。古罗马慢慢发展出会定期为朋友和家人庆祝生日的这个习俗，那政府呢也会为很多著名的伟人啊生日当天设立一个公共的假期。每当到了伟人生日那一天啊，大家放假送啦，最好是越多伟人越好啦，一年最好来个300个伟人啊，爽歪歪。好了，当时的古罗马不仅开始慢慢有庆祝生日的这个习俗，而且呢，只要是50岁以上的罗马男人，他们都会收到特别的蛋糕。用词上说它是蛋糕啦，但实际上它是蛋糕的前身，长得就是像蜜饼啊，只是形状有一点像哈。主要是用小麦粉、橄榄油磨碎的奶酪和蜂蜜烤制而成的。为什么刚才讲到50岁以上的罗马男人才收到这个蛋糕呢？因为以前能庆祝生日的只有男性，直到15世纪的时候呢，才开始庆祝了女性的生日。特别的是，在以前基督教的文化里，生日最初是被认为异教徒的仪式，也就是非基督教人他们的仪式。在古老基督教的信仰当中，人天生是带有罪的，所以看到那些异教徒啊，在庆祝他们的生日的时候呢，基督教就鄙视他，认为他们是在庆祝邪恶。好啦，那后来你们知道事情怎样子发展吗？基督教搞出了一个世界最大的生日，然后呢，这个文化影响全世界，它就叫耶稣的生日——圣诞节。这还蛮有趣的。不过刚刚讲到是很久很久以前的基督徒才去反对生日的，大概在4世纪之后呢，他们就放弃这种思维了。好了，那吃生日蛋糕就吃生日蛋糕。虽然说以前的蛋糕不是蛋糕，但在蛋糕上面插个蜡烛就很怪嘛。你可以想象一件事情，就是吃卤肉饭就吃卤肉饭，你为什么吃个卤肉饭的时候上面要插个蜡烛还点火呢？对不对？在食物上面搞这种花招，到底是要搞死谁哈？那这件事情的由来啊，就必须讲到古希腊。古希腊的文化习俗里，希腊人会在制作月亮般的圆形蛋糕时，上面点燃小蜡烛。那这个小蜡烛它的用意呢，是模仿发亮的月光。然后将这一个模仿月亮的圆形蛋糕，以及模仿发亮月光的这个小蜡烛一起放到阿提米斯的庙坛上，供奉这个月神。认识希腊女神阿提米斯的朋友就会知道，她同时是狩猎女神、生育女神、圣洁女神、大战女神等等，同时也是宙斯的女儿，真的是能者多劳，传奇就是不一样。古希腊人做这件事情，大家应该都明白了，就只是像我们现在拜神明一样，弄个贡品供奉她。古希腊人们相信，这个蜡烛呢具有神奇的力量，可以比较容易让神明注意到。但吹灭蜡烛是向神传达讯息的一种方式，继而能使愿望实现。这就很像是我们的香，有没有？就好像要点个东西才能够跟神明沟通一样。所以我们也可以发展出自己的一个习俗嘛。我们讲中文就是以后吃生蛋糕的时候，就上面插3炷香，有没有？为什么我们这样模仿西方人吹蜡烛呢？我插香，我吃香，行吧？好了，后来在15世纪末的德国啊，他们开了一个全新的文化。他们是世界上第一个为生日而制造蛋糕，他们真正的将生日和蛋糕完全的紧密连在了一起，特别为生日打造而出的蛋糕在这个时候诞生了。可能我会觉得，古罗马不是就有这样子的习俗了吗？但那是50岁以上的古罗马男人他们才可以收到这样子一个比较特别的蛋糕，但德国他们不一样了，从小时候开始就可以吃到生日蛋糕了。当时的德国人认为，在生日的时候呢，小孩子的灵魂容易被恶魔盯上，被偷之类的，所以呢相信用生日蛋糕上面的蜡烛就可以保护孩子免受恶魔的来袭。他们这是学习了希腊文化在蛋糕上面插蜡烛向神明许愿的这部分哦。只是不同之处在于，希腊蛋糕最初是很粗糙的，类似面包的产品，后来经过德国的改造才变成了甜得多的版本，德国人称它为。在1746年的时候呢，一个名叫尼古劳斯·路德维希·清城多夫伯爵的男人呢，他很疯狂，为了庆祝自己的生日，他特别弄了一个超巨大的蛋糕，然后在上面弄好一个洞，接着朝上和他年龄一样多的蜡烛。哇，这家伙很怕死哦，超怕鬼来抓他的，有没有？他可能觉得这个蜡烛插越多，我越能够得到神明的保佑。最后面在蛋糕的中间插上一个又大又粗又硬的蜡烛，象征着生命之光，而且在墙上还用木头特别打造了一个2英尺高的英文字母，也就是他的字号，然后呢再镀上一层金固定在墙上，超级炫炮又高调。那因此也越来越多人在生日当天想搞出花招了，生日蛋糕上面插蜡烛也越来越被注意到了。